被骗了还能套路回来。男子相信股神转出17万，民警套路骗子转回16万。综合媒体5月20日报道，他不太相信我们警方，他一直说是把钱转给一个朋友。浙江杭州的白先生把17万块钱转到了所谓炒股平台，准备在中国股神老师的指导下大赚一笔。警方监测到了异常情况，立马上门劝阻。然而白先生却觉得民警是在阻碍他赚钱。后来在民警的劝说下，白先生决定试探一下对方。与对方周旋了1个多小时后，终于意识到警方说的是正确的。随后白先生听从民警的安排，与家里这才打官司争夺房产，需要继续用钱，等官司打完后可以用更多的钱炒股等理由哄骗骗子。经过一场心理战，骗子没能顶住诱惑，退回了16万。